追忆大师晚辈心中的吴清源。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蒙太林，今天我们是荣幸的邀请到了李哲啊，来到我们这里来聊聊他心中的吴清源。大家好。这个李哲我众所周知是这个北大的学子啊，这个我之前是曾经多次邀请他来到 TV 讲席，但是他以学业繁重为由把我给婉拒了。确实学校里面会有一些会有一些比较对会有一些事情要做。现在已经到了一月末了。对对，所以说好像试都考完了是吧，学校里面事情都基本上结束这一学期。对，所以就可以来到咱们这里和我们一起做节目。对，那咱们等于说你复出之后的第一站就是咱们追忆的我们心中的这个围棋大师。也是很荣幸能够来做这个这期节目，因为吴大师是我对于我来说应该是一个精神导师，我觉得是所以我做这个节目，但是我同时也觉得我自己可能就是不太够资格，或者说对我觉得因为我自己还是在处在一个休业的状态，就是一个过程中，所以对我觉得只能是说把我的一些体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想你的这个才能也好，你的这个人生风格也好，我想很多棋迷都是比较了解的。那相对来说，在我们这些算是年轻人的这个年轻棋手的这个群体当中嘛，如果你不够资格的话，恐怕也就没什么人够资格。那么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吴清源。对于你来说，你说他是一个人生导师、精神导师这样的一个角色，那么你对他最深刻的这个印象，他最可贵的品质对于你来说是什么？我最早对吴清源老师的认识是还是在就是书本上，就是小时候看黑布局白布局对，他是对这个受这个影响，然后后面有看他的自传，然后以及他的一些经历。然后我对吴清源认识最当然就是比较早的时候还是在棋上，主要在棋。然后这两年的时候，这两年会有一些对他的这个人生会有一点点的理解，就是他的一些精神状态，我觉得我就是这样，也是这两年才会有一点感受的。明白。然后吴先生他就是他自己最就是很看重两个字，中和。对。但是这两个字这两个字我觉得包含了很多类型，这两个字其实出自《中庸》里面的。对。在这两个字里有很多的。包含了很多的内容，我觉得讲起来会比较困难，因为我的水平还不错，但是我其实有些感受，但是我觉得这里先不讲这个，就我觉得另一个比较容易那个理解的地方是，我觉得是他的一个创新的精神，就是对这个是在用两个字说，可能是用古语说的是叫日新，对，就是日新月异的日新，这个是就是在大学里面有一句话是大家都知道，是苟日新，日日新，又日新。是能够，假如能够做到更新自己，这个新最早在那里面的意思是就是洗涤自己，开始是洗脸的意思，对，它就是洗涤自己，就是能够，假如你能够把自己能够洗涤自己的话，你就能够不断的去这样去做，就是每天都尝试去突破自己。对，这个之前于老讲的说他吴老到80岁的时候还是能够每天6小时去研究棋，这个就是他的能够一生都贯彻这样的一个状态，确实。这种精神创新的精神就是不循规蹈矩的一种，它这个新呢应该它是一种体现在棋盘上可能会是一种对传统的一种反叛，其实我觉得它是把这种传统的东西或者说是已经定型的已经固化的一些观念，我就把这些东西先把它都抛开了，对，单纯就是从他对棋的认识对棋的理解不断的更新自己的一些观念，就是所以是是对自己的，他所以说他体现出来的是一种反叛，但可能其实他并不是说有反叛的精神，或者说是一种我觉得他是本身是一种遵循这个大的道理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对，追求自己心中那个真理的一种精神。对这个在在因为吴先生晚年后来喜欢读易经嘛，这个易经里易传里有一句话叫做日新之为圣德，就是能够做到日新，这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种德行。确实，虽然我从来没有读过书，没看过报，刚才你说的这些我基本我都是第一次听，但是确实那种精神我是能感受到，对，这道理大家都是能够感受到，对那么既然你他对你的最深刻的印象是日新嘛，对吧，那么他贯穿他整个的一生，体现在棋盘上的，体现在人生上的，有很多这个
创新的地方。对，对，咱们就来聊聊这些。对，好，好。那你今天准备的内容是？我今天主要是也要提到一个人，就是一般提起吴先生，可能会想到木谷实吧，因为他跟一起创作了《新布局》。嗯。但是我觉得吴先生的生命中还有一个人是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就是桥本宇太郎。桥本宇太郎，对，我认为桥本宇先生是在吴先生的生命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人。这里就是首先可以讲一讲，就是在吴先生去日本之前，赖月先生看到了吴先生的棋谱，就是对于他的棋才非常的欣赏，然后想。然后就决定可能是不是要让他来日本学习啊，或者是想，然后他就派了他的弟子叫就是桥本宇太郎。哦，桥本先生是应该是1907年出生，比吴先生要大7岁。7岁。对，然后是派他去到中国跟吴先生下了两盘棋。对，然后当时吴先生才14岁，然后桥本是跟他下了，然后那两盘棋我觉得是对吴先生一生的就是他的围棋的这个进入这个日本围棋是一个跳板式的举措。对对对，明白。对，就是因为有了这两盘棋的考试吧，算是。对，所以说这个赖月先生是坚定了吴先生这个棋才卓越的这个概念。对，所以说邀请他来日本当他的弟子。对，这是我觉得是桥本先生在吴先生中的吴先生生命中第一次的是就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时刻。对，等于说是桥本把吴先生领进门了。对，可以是这么说，我觉得对。嗯。然后那两盘棋我们可以稍微摆一下这个开局。好，咱们来看一看，有没有什么创新的地方啊？这盘棋应该是吴先生黑棋吧？黑棋，对，既然是考试棋啊。然后，哇，这个好像。就第二手棋，这个考试已经很难了。这步棋就是我后来看棋谱，觉得这步棋是桥本先生非常喜欢下的一步棋。哦，就是吴先生后来喜欢下金高挂，我觉得一部分也是受到桥本先生的影响。嗯，因为这步棋早期在我就是桥本先生是非常喜欢下这个金高挂。嗯，对，我印象中桥本宇太郎他也是一位具有创新精神的人。对，是的，是的，他也开创了这个关西棋院。对，桥本先生后来开创关西。对，应该说他。一直都是这个吴先生的一个非常好的兄长和朋友吧，是的，是的，是吧？是的，那么是他对于吴先生的考试题第二手下了这个，对，那吴先生怎么应？当时日本很多的布局是，比如说白棋站脚的时候，黑棋会直接守脚。嗯，哇，这没办法。对，当时就觉得挂脚的价值非常的大，然后这步棋是一个就是桥本比较喜欢下的布局，对，然后喜爱的吴先生啊，正常的应。木二，这个也是别具一格的布局啊！哇，这几步的思想确实，这个高木现在其实也比较，因为这个小木的时候，现在我们也有这么下的，对吧？有是有的是。所以当时站脚的话，就是一般就是小木、木外和高木嘛。当时对。对，星位基本没有，星位很少，就是一般是拿白棋的时候会有下，比如说，但是比如说绣绒比较绣绒，对，对绣绒，但是还是很比较少。对，肯定小木是最常见的，因为黑棋嘛，对，黑棋很少下星位了，对。对，然后哇，然后手脚，是它是一个日本的比较传统的一个布局的方式。方式，对，挂角，对，跟现在的布局理论还是有点区别。拆边，哇塞。桥本，然后我现在就下很下很坚持。对，当时他只有14岁吧？对，当时只有14岁。这样棋确实是感觉还不错的一手。对，我拆边，等于说这是一个算是一种中日结合的布局理念吗？这个应该还是比较偏向于日式的分析，对，因为可能吴先生当时是也是接受日本的棋手的考试了，他可能会比较倾向于下就是日本风格的棋，但是吴先生确实他那时候已经有兼采这个中日的这个围棋的风格的这个观念了，就是他从小就是日本棋谱、中国棋谱都打，对，明白，对吧？对，然后下一步棋白棋。哦，桥本，这个我觉得是可以看到桥本先生的才华的一步棋，我觉得。对对，其实桥本只是他职业生涯的成就没有吴大师那么高，所以说他可能不被我们
这一辈的汽车所了解的、因为它是光蒙可能是还是被吴先生盖过去了，对，但是它其实它的围棋的理念和它的这个创新精神也是非常非常非常好的、我突然间发现似乎桥本和吴清源他们两个人在棋上的一种风格好像有些相似的地方，对，有相近的地方，对，是的，看来确实同门，对，还是不是，对，因为我觉得吴先生是还是有受到桥本的影响挺大的，就是在、即使在棋上的我觉得是也会受到一些启发，其他是这是对，我相信你接下来还会继续讲到吧，啊，那咱们就等一下再说，那这个棋像这样，这是应付这张棋的一个脱先，他是先抢占大场、如果是我们现在的话，是不是也可能会守一守，对，这张棋守没觉得白棋有什么便宜呢，就是我的感觉、就纯棋的话、是这样的一个感觉，那实战他走在这儿、也不是逼住啊，对，他是拆边是比较一个中庸，对、就是当时毕竟是不贴目、也可以理解，然后下一步白棋靠，这是他贯彻他的这个棋的意图。对，这个是黑棋需要防御的一手。这个黑棋在脱先之前，我相信他应该是想好了吧。那么他怎么去应付这张棋？对，这步棋一般来讲，我们觉得就是第一感就是马上就会翻一个秒翻。对，嗯，特别是如果作为一个小孩14岁的少年的话，可能就是这是必然的一手棋。对，搬了白棋连扳。连扳，对，然后是怎么样？连扳这局部就不是很好应了。这局部，一种下法是打吃，打吃。这第一步不打，感觉总说不过去。对，打吃之后怎么能粘上吗？有没有可能打这个？打这个，他立下。这个打。对，这样的话白棋就可以引争了。对对，这样白棋还是有些力。有头绪。有头绪，对。这个棋就是，但这样也不是说不行，就是另外一种围棋了。对。嗯。搞不清，因为这里我们来讲的不是他的就是他的具体的下法，是他的一个，就是这时候吴先生是一种感觉吧，走了这一步，哇，这张棋太确实力量太大了。这个我觉得是体现的，就是吴先生他在14的这个年纪就有一种这个反击的意识，或者说就是一种不甘于这种跟着别人下的这种意识，不甘平庸的一种感觉。他这张棋。对，他就是这种棋，这条棋呢后面导致的是一系列的转换，吴先生的棋，大家会觉得很多的转换，各种各样的转换，对，这是从他14岁的这部棋就已经能看出来一些端倪，我觉得，对，这条棋确实很难相信是一个14岁的少年下出来的，因为这条棋真的是需要魄力，而且本身来说其实也是挺凶险的一手，因为一般来讲，如果作为考试棋的话，可能会下的比较谨慎一些。对，而像这种棋，大家可能即使想到了，不见得会下，或者说他觉得哎，是不是不应该这么下呀？对，是不是有点勉强？对对、哦，等等。对，我觉得这就体现了，这也是体现出他在那个年纪就有这样的一种精神，对，一种意识，确实。对。然后，当然下一步棋也是很精彩的一步棋、哦。我们看桥本的下一步棋是对。哇，这确实是。看来那个年代是一个，其实思想并不是一个保守的年代。对对对，那时候已经就下来就已经很相对来说是比较自由的。对，这个确实这招棋还是很犀利。不过看起来确实是白棋最强的反击的一手。对，后面这局部就是形成了一个转换，可以稍微看一下。白棋确实立下也是第一感受。那不也超？但是这个我觉得更需要魄力，是吧？对，他就让白棋冲这单宠、这个他觉得立一下立的话也是一种下文，立的话应该会格局不也不低，可能黑棋会占这个。我们就简单看一下，因为不花太多时间，看一下之后最后的战斗的结果。再跳过，对，起掉，乖，黑棋。粘了一下，马上一下，马上试了一下应手，白棋出来的，可以搬。搬。长。对。等于说是放弃角地。对。然后把白棋分割，然后就争取在未来。形成了一个转换，应该是。对。对，这样的结果不知道，但是我感觉确实两个人都挺有才的。应该说，就是吴先生，就是我觉得他吸取中国的古棋的一些观念的影响，我觉得主要有几个方面，一个是他中国古棋的有一个对围棋的理解，就是围棋要不断的穷尽其中的变化。对，
就是中国古籍中他对于这个穷其变这个的认识非常的深，就是他即使是觉得这棋不见得是这个局面下最好的最容易赢棋的下法，但他觉得这个下法能够发展出更多变化出来，能够有更多的明白了。对，也就是说其实可能看古棋要从其他的层面或者说更多的层面去看。对，我觉得是这样。有的时候我们觉得简明下法，对，为什么走的时候赢了就不走呢？但其实它可能它有它的意思，在当时的时代、当时的背景下，他们的想法会不一样。这样的话就会对棋有更多的反思，就是你下了更多的不同的情况的棋出来之后，比如说就像这步棋，他没有去搬这个，他去靠这个，就发生出了一系列的变化。对，确实这种变化，也许咱们墨守成规的话，这个就不会出现了。对，也许这个变化它可能有可能不好，有可能消耗不好，但是它这个敢于去这么尝试，然后去这么下，它对于今后它的围棋的理解，就会肯定是一种进步。对，这也是日新的一种感觉。对，是这样。对，这是你想表达吧？对，是这样，是这样。明白。好，那咱们这盘棋来看吧。这盘棋就先我们就还是摆下布局到这里为止。对，好。那么也就是说，桥本凭借这盘棋。就把这个吴俊来领进门了。对，这是他们这个在中国下的第一盘棋。对，第二盘棋也很有趣，我们稍微摆一下布局。也是就是这两盘其实都是吴俊来赢了。都是吴俊来赢了。第一盘是赢了六目，第二盘应该是赢了四目。哎，那桥本还是进步了两目棋。当然这两盘我觉得可能桥本会稍微有点手下留情，因为那时候毕竟桥本二十多岁，吴俊来十几岁的时候。对，我觉得桥本麒麟那时候应该是有可能是在五千之上，但是我觉得当然就是可能会有一点就是手下，但是在棋上的展示的这个东西还是很有趣的。咱们来看啊，这盘棋还是一个即使到现在也是有人下的这个布局。这都是比较正常的进行。我发现吴清源好像很喜欢走在这个位置。对，这个应该是跟中国古棋有关系。对，有关系。三九头。然后呢？然后下一步白桥本是走这个。我发现这真是考试题，可能确实也是没有，可能跟这个棋有关系，就没有什么压力。有一定关系，对。但是桥本其实他确实他自己还是下棋非常的奔放。对，他就是也是这种风格的。对。这个很帅啊，这张棋看起来，对，看起来这棋黑棋第一感是要有没有这种？对，实战就是啊，实战就是这一步。对，靠这个，我去，这也是体现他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意识，就是他没有说，比如说大家觉得这那拆个二呗，拆二可能白棋这样飞了一靠，这样就是白棋的如愿的一个下法。对，他的反应是怎么样去在你这部比较对他来说可能是比较一个比较有新意的一部棋，他觉得这部棋还能翻出什么样的变化出来。对，这个确实很有思想。对，那么然后摆到实战是这一靠，十四岁的少年吴清源就靠上来了。对，我相信这些棋在他十四岁之前他应该是没见过的。对，是的。他应该是现想的。但其实他却能下得出来啊。那这部棋的好坏呢，我们可以暂且不论它，就是还是我觉得自己主要是体现了它的一个创新的精神。是的。然后这个精神呢在后面的新布局中就是更加的发扬出来。对。嗯，让我们感受到了它的那种感觉，比方说著名的三三星天元。对，他敢这么下，我想对确实就思维是不一般的。后来那这盘棋就不涉猎了是吧？对，不是，主要是想看一下这部棋。对，靠一个是啊，对，然后我们就继续聊一聊吴先生的在去日本的经历。他去了日本之后，应该说桥本先生对他的关照是非常大的，因为他们都是在濑月先生的门下。对，然后桥本先生是对他的生活上有很多的照顾，因为语言不通。对，到了日本之后语言不通，然后桥本先生是等于是一直在照顾他。然后他们之间说他们之间的交流呢，因为语言不通，有时候需要他们发现有一个诀窍，写汉字，就是写汉字。因为日本的文字里很多的就是汉字的写法，这个跟中国是一样的，所以对这个他们就发现了，现在也有很多有趣的故事啊，在这个地方。对，就是这个大家可以去看看一些文字或者小说，有一个有一本书不知道有没有看过，叫做《新布局史话》。
是对，是一本在网络上连载的小说，就是讲了那个时期的一些骑手，包括主要是武先生啊，然后木谷和桥本他们的，这里面有涉及到一些趣谈，我觉得很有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其中会不会发生一些非常有趣的事情？比方说你写个汉字，但是我会错意了。对，有这样的事情，这样的事情，对，哎，有点意思，我想去看一看。就比如说那个，好像有一个故事是说。吴先生去招待那个木谷时，不招待桥本，然后他只吃晚饭，吃完之后，桥本先生写了四个字叫"欲驰走样"，什么欲驰走样，就是吴先生不知道是他有一个走字，然后吴先生看了半天，觉得不知道什么意思，可能是不是说大家去散步啊之类的，然后他就换上衣服，大家去散步去，哎，就准备出门，准备走，然后桥本先生愣住了，他说："就这是你们中国的规矩吗？还是怎么说要吃完饭要去散步啊什么的？"啊，其实那四个字就是说，哎，感谢招待的意思。啊，我去，那这太难了。对，挺有意思的啊。我觉得那些这些故事都是会增进他们之间友谊的一些有趣的事情啊。我觉得就是桥本先生在就是对我现在帮助很大。嗯。然后在其上的体现呢，就是也是在很多个关键的时刻，都是桥本先生坐在了我先生对面。哦。比如说，就是在1933年，就是吴先生对秀哉那盘棋，那盘棋是有一个棋圣有个选拔，对选拔赛，选拔赛，然后吴先生和桥本是进入了决赛，决赛，然后在决赛中呢是吴先生战胜了桥本，然后获得了这个向秀哉挑战的这个机会，对，然后终于下出了三三青天元，对震古烁今的一个布局，对。对，然后那盘棋呢，他对桥本那盘棋，我们也可以稍微看一下布局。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又是有肯定是有创新的精神了。嗯，既然你都铺垫这么多，这个那时候呢已经有下新位了。那时候就是吴先生和木谷先生他们就是对于围棋的新下法。对，这个新当然也是吴先生就是他们木谷他们对于这个围棋的这个重新的认识、重新的反思。对，因为这里稍微可以稍微讲一讲，就是。日本下法一般都是小目，然后小目之后的这个手脚，日本棋手觉得日本的传统棋手是非常大的一手棋。对对，然后，但是这个新的特点就是它一步站脚，然后下一步就可以直接开拆，直接拆边。然后这当然这个新的这个下法呢，吴先生可能是从这个中国武器中会汲取一些营养。对，就是这里面体现两种不同的思维，就是一种方法就是。两手棋我站脚，这样两手棋对在这个局部的效率是最高的。对，这样或者这样，然后但是新位拆边的新位的局部在手一手的话，可能那时候觉得就是没有小木那样好。对，然后但是他拆边的或者说直接往中间走，这样呢是体现了一种是全局观念的思维，我觉得是的。对，这个是从中国的古棋中是习得，比如说中国的古棋这样的坐子，对，坐子挂脚，坐子白棋挂脚，然后黑棋会马上。就是从清朝中叶之后就会最常见的就是三九头，对，这个棋是为什么？因为它直接手脚的话是防止，是担心就是连片，对，它是担心连片。那这个下法其实你看，现在我们今天的棋经常就有这样的，比如说，对吧？对，这个其实整个的它的思路是一样的，对对。然后这样的一个思路是，我觉得是有新布局能够把它重新发扬出来，在日本。是，就是说日本现在当时的日本已经有人下黑棋的新位。对，这个大概是33年，也是因为这那盘棋也是33年下半年下，当时他们已经新布局法，我觉得可能已经逐步成了这个雏形，已经明白了啊。所以说他们的思维已经是形成了一种模式了。然后当时呢，木谷先生比较有趣啊，那木谷先生下的最多的布局是这样的，双星。我问你在哪里？木谷先生是要下三连星啊。木谷先生从33年。的很长一段时间之内，很长一段时间都是下这个三连星。三连星，这个应该是对于现在的布局的影响非常大的一种套路，就是两个脚直接站边，包括后面的这种也其实是变形，其实就是不同的变形，细节不同。对，它就是对于这个子全局之间的关联性的东西，就是会更看重些，它不像以前的直接手脚啊，或者是对对对，这个道理是很容易懂的。然后后来到34年的时候，那个木谷先生就更飞跃了，他做这个啊，然后就啊，木谷先生下了很多盘这样的，就对于开局，这我都不知道。看来咱们今天请到李哲来聊一聊这个事情，真是请对了。这个很多很多东西都是在我看来都是闻所未闻的。
所以说我们现在的很多的围棋的观念，比如说很多围棋下法，比如说这样的类似这样的采取，其实就是有一个历史的脉络，我们可以从棋谱中可以去把握一下。嗯，明白了。嗯，然后但是这种套路下法，木五十下的比较多，但是吴先生是没有就是一些固定的，他没有那么固定的套路。对，嗯，他就是没有套路可言的，你说？对对对，就他们应该有一个风格的不同。嗯，明白。当然，木五十先生这个棋手展开讲也非常的有趣了。对对对对。就比如说他这个风格后面又如何转变成那样的一种扎实的，对。而且他的弟子，比如吴先生继承了这样的一种风格，对，然后小林芳一或者赵旭他们又继承了那样的一种风格。对对对对。这就是非常有趣的事情。对对对对，这话题肯定是聊不完的。展开就聊不完了。啊，是的啊。我们还是回到这盘棋哈。对，这盘棋。这盘棋是这样，然后。啊。挂角，这是一个现在很常见的，现在很常见，对，没错。然后下一步就是吴先生是分在这里，三九头啊，这是，这就是中国古棋了，对，就是中国古棋，就是典型的，哦、就是比如他觉得这样的话被黑棋连片，他觉得不肯，嗯，就是不肯，因为中国古棋认为这种连片的棋是效率比较高，它就能怎么能够相互呼应出来。对，这是他当时的围棋理念的一种感觉，所以说不就是不让黑棋连片。对，但是这张棋，这张棋我们今天看的话，可能会觉得就是很奇怪，因为它这个分的位置可能会我们会分在这儿啊，或者对，或者先挂角，对，嗯，对，主要是这黑棋，比方说简单的走，你是要插二，对，插二，就跳一个，是你始终是要现在看，现在看的话，觉得白棋这个下法就会比较奇怪，对，对，但是这个还是体现了他的一种，就是我们从他的这个思路上去看这个棋，嗯，就是并不是说他这个棋他具体的好坏呢，我们就是我们现在因为具体的好坏可能跟当时的这个思潮是有关系的，对，就是当时觉得有一个这对棋的认识，然后是嗯，这个道理我是明白的，就是说他的思想已经提升到了一个不让黑棋连片啊等等的这种情况。但是现在我觉得吴先生后面细节啊，对，吴先生后来下可能不会下这个棋，但是可能觉得当时就体现了他的一个当时的一个想法。是的，嗯，明白。这盘棋最后也是吴先生最后是小胜，应该是乔本先生下出了一步还手，哦，然后最后能够吴先生能够小胜之后能够获得了挑战球台的这个机会。嗯，后来也就是因为这盘棋的胜利才有了三三七天。对，是的啊，嗯哦，这盘如果没有这盘棋的话，我想吴先生可能后面就没有这样跟球台先生下的机会了。嗯，明白。那我有个好奇，就是后来这盘棋乔本是怎么下的？当时的布局的感觉，后来黑棋是插二啊，当时黑棋，因为当时黑棋一般认为就是棋要下的比较扎实一些，下扎实皮，然后插二，就是还是不贴木，所以说一定要下的稳健，所以说白棋要下的积极一些啊，嗯，然后再手脚，手这一般来讲就现在看见肯定是手脚，对，然后那时候啊，桥本没手脚，桥本实际上是拆边。这个，不是这张棋，其实我之前摆的很多棋形我都很理解，这个包括这张棋我也理解它为什么，但这张棋我目前来说是无法理解，因为从我的思想上，从我的角度来看啊，既然黑棋已经选择这个坚实的叉，为什么还要这样走而不是单纯的收脚？对，这里我觉得就是一个体现当时的一个思潮，嗯，就是当时对于站脚的方式有一个反思，就是小目星位，对，一个是对于手脚的价值，手脚价值它到底是有多大，手脚跟拆边的价值，这时候你看就是在手脚和拆边之间，桥本先生选择了拆边，嗯，就他的认识就是觉得这个手脚可能未必有拆边那么大，啊，但这本身是对于日本的一种传统的思维的一种更新，对，嗯，明白。当时就是不仅是吴先生、木五先生他们开创了这个风气，然后有很多的棋手去跟风，对，而且也是就是也去反思这个棋到底是小目和星位到底哪个好，就从第一步就开始反思，第一步到底应该在棋还是小目，这可能有点。是不是感觉有点太过了？对，但是这就是体现了一种精神，就是他能够不断的去想这个棋到底是怎么样的，他不会被一些传统的东西所束缚不住。嗯，明白。这也是在吴先生有这个日新的这个道理，就是他这个心是从这个棋的本身的这个道理去讲，他不会被一些已有的东西去束缚，明白？包括自己的思维，他也会不断的更新，不断的推翻自己之前的理念。对，明白。嗯。
所以说这个是当时的背景是这样的，所以说桥本是选择这个柴编。对，尽管跟这个好像意思不太相符吧，但是这可能是没有办法，就是你转型期的一些阵痛可能是没有办法去这个，就我们还是要以当时的这个棋的整个的思潮来理解。对，包括我们现在的一些下法，其实我觉得比如说可能过了几十年觉得现在下法就不太能理解。对，我觉得有可能。对，因为现在也是在一个同样的一个环境中，条件色彩中，大家的下巴会比较的趋同，会比较的有一致性。嗯，是的，是的。虽然我还是不能理解两张棋的方向，但是这意思我明白了。后来这张棋，对，后来白棋就其实快点挂在这儿了。哦，我去，好，下的好。但这张棋后面就先不。就摆在这里。对，等于说这个桥本好像跟吴清源之间两个人不仅是同门，对，桥本是他的兄长好朋友，好像在棋盘上有很多的交集。对，我觉得在吴先生的开始的学业的阶段，我觉得桥本先生对他的在棋上的影响也是很大的。嗯，明白。嗯，然后对33年之后，就是吴先生跟发表了新布局，那部当然就是说那发表了新布局法。然后他的墓实际上在地狱谷创立安永英学院执笔写的，对，然后这个就是影响非常大。这个影响呢，它不仅是在棋坛的影响，很多不懂围棋的人知道这个事情之后，也去关注这个事情，这就是一个非常大的效应，就有点像当时念老的就是中日擂台赛那种感觉啊。他这个我后来想出来，他这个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轰动效应呢？为什么会一个棋上的东西大家不懂，大家不知道围棋怎么是他的记忆的，大家不会下的时候，为什么会对就是这么关注？对，我还觉得是可能是，主要还是体现那个新上新创新、啊，就是日本的整个的思潮，从日本的就是明治年间明治维新，对，然后一直到昭和年间，我觉得日本就是整个有一个创新的思潮，它对于这个创新和传统之间互相之间的那种张力，它日本的民众是非常非常关注的。嗯，所以说吴先生跟木谷先生就是发布了新布局法之后。大家觉得这东西很有趣，对于传统的挑战，对于一种新的思潮，而且有可能是从外来的思潮，或者说是大家就会非常的关注。嗯，对对，这个我理解，嗯，这个我理解。嗯，所以说由于有心，嗯，当时才会受到那么多人的关注。对，我认为是这样，才会这个把这种创新的理念流传下来。对，明白。那咱们接下来呢？对，接下来然后。后面要讲到的就是吴先生跟桥本先生的另一个重要的对局，就是吴先生跟桥本先生的石番棋。哦，石番棋。对，吴先生和桥本先生石番棋是在1946年，那时候呢，日本是刚刚经历了战败。对。战败之后，就是东京已是都快炸成一片废墟了，然后日本棋院都是已经被炸毁，被炸毁，对，炸毁了。对，然后桥本先生那时候是在1945年时候经历了那个原子弹下的对局，著名的核爆下的对局。对对，然后桥本先生后来回到东京之后，就是那时候大家都不知道吴先生在哪里，就是找不到他了。就是他那时候进入了，就是加入了那个西语教，就是一个宗教组织，哦，一个宗教。哦，对，然后他大概是那几年，就是他的精力主要是放在宗教上，就是他是，哦，我觉得那时候一方面是他作为中日战争，他作为一个中国人，作为中国出生的人，对，他在心理上有一种需要怎么讲，就是他需要去超脱这个事情，他就是他如何能够自处在这样的环境中，确实好像非常艰难啊。嗯，对，我觉得他在那个宗教中，我觉得是一种，应该是一种对自己，他对他自己来讲是一种找寻一种他精神上的一种寄托，或者说是他的一种更高的一种东西。嗯，对对，嗯，这就是他自处的一种方式吧。对，我觉得可能是，嗯。然后，但是那时候到了1946年的时候，吴先生已经一年都没有下棋了，一两年没有下棋。他觉得那时候可能是有说法是说，那时候他已经不太想下棋了。啊，也就是说，他其实有一种出家为僧的感觉。哎，也是类似这样的游戏。对，哦，就他觉得可能比如说宗教中讲的那种世界和平啊，或者是这个人性的一种光辉的东西，他觉得这种东西可能会更吸引他。对对，可能是更重要的事情。然后这时候呢，应该是桥本先生发起了挑战。哦，就是说那个时候吴清源已经一年都没有下棋了，已经厌倦围棋了。对，这个时候
日本棋院方面或者说日本棋界的方面希望能够把它拉回来。对，就是一方面是那个报社的作用，就是报社希望，因为围棋毕竟是以当时已非常有名了，对对对，然后报社也希望通过这个事情能够重振报业，因为日本的报社，比如说读卖新闻，他们对于围棋的这个连载是对他们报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对 对因为他们因为这个的话，对他们的收视有很大的帮助，对，然后另一方面就是桥本先生，我觉得这个人选是很重要的，比如说如果是选择了一个，比如说不是桥本先生这样跟吴先生有这样关系这么深的，对，我觉得可能吴先生不见得会接受这个挑战，他不见得会去愿意从那个宗教的走出来，对，然后因为挑战的首先是桥本先生，然后吴先生我觉得他是没有办法拒绝这个事情的，确实，毕竟是走样过，你知道叫什么？对，浴池走样，浴池走样，对，所以这个我觉得也是用佛家讲，就是有一个很大的因缘在里面，然后他们就下了那个十番棋，十番棋第一局是吴先生是应该说是脆败完败啊，毕竟一年都没下棋了，吴先生而且是对吴先生完败，还下纸黑完败，也就是说完全不在调子上，对，完全不在调子上，明白。然后那还有些段，还有些故事啊，因为就是日本战败之后，有说法是说是有在日的华侨，就是把他的日本国籍给收走了，然后给他发了一个中华民国的国籍，然后结果吴先生跟桥本下了地盘之后指挥脆败，然后那些华侨就把他的布料收走了，说你这赢不了棋没什么用啊，有这样的说法，对，等于说他就没有国籍了，对，他就没有国籍，他有长时间是没有国籍的，哦，那对于他来说就是中日战争就是这个阶段，就可以说从1937年到1945年到1946年和延伸的这个余波没过去，这个就整整10年间，对，他其实是处于一个非常尴尬的，所以我后来但是看吴先生的自传呢，他对那段日子呢，他只是从没有讲，他们没有描述自己的心理是怎么样的，他只是从讲了一些事情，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他能够现在已经就是后面已经能够超脱当时的那样的一个心，但是我觉得在当时肯定也是有一个非常大的精神上的波动，我觉得对应该会有，对，就是他到底是应该去追寻提道呢，还是在宗教上有一个超越呢，还是他在中日关系中他到底应该处于什么样的位置，对对对，等等，确实是这些东西现在都是无法想象的，对，所以他经历了那样的一个大的精神的波的阶段之后，后面他又回到棋盘，就是然后我觉得他跟桥本先生的第三局，我觉得是他的回归的一个标志，就是在他们的十番棋第二局，吴先生是下的也很不好，下得很不好，然后桥本先生就是一直优势很大，然后后来在中后盘的时候，桥本先生就是下了一些一些还手，很不可思议的恶手，对对，然后最后吴先生是能够一目取胜，对。对，是我在猜想桥本先生会不会对我也这故意的，大家会有这种想法，会觉得是不是为了觉得是，当然我们从棋道来讲，就可能这种事情也不太去想，但是可能会在潜意识里或者是怎样的一种下棋的一种气势上，可能会有一些变化，我觉得对，可能确实我仔细想了想，身为一名棋手，这个是不可能的，对，但是他可能会就是我觉得就是在他的下棋的那种对局的感觉上会有一些变化，有可能，他可能并不是说那种就是要怎样去争胜或者是那样的心理可能会减弱一些，我觉得对，相对来说他心里我觉得肯定会有对吴先生的这种关切之情，我觉得明白，所以第二局他在最后关头是连续出错输了一目棋，对对，可以说是这盘棋唤醒了吴先生心里的那种胜负的意识吧，应该是这样，然后第三盘，对，下面讲第三盘，我觉得是吴先生他的棋感能够回来的一个标志。对，我们一看看这盘棋。好，这盘棋是吴先生的黑棋啊。行为。哇，双这个对角星啊。对角星呢，也是吴先生下的比较多的一个下法，就是当然是跟中国古棋有关系。对角星是比较容易导向战斗的一种下法，就是一般日本的黑棋下对角星的就下对角星的太少了吧？对，也就是说，其实他尽管他不贴目，但是他也不忌讳，不怕战斗，对，他也喜欢主动求战。
挂角，手角，这有一种黑棋占三个角的感觉。说实话，感觉这样白棋是不是？我们现在会认为说这样的话，就是白棋不如这样。对。对，但当时可能他已经不这么想了。对，当时对，但是他觉得这都是可以考虑的。是，没错。靠，搬，推这个长，长，长，对，长，长也是一个定式，一般定式顶的话，对，推对，然后一贴，贴这个很少见啊，贴很少见，跳行，顶。挡虎，这位飞下来了，然后飞下来了，感觉白棋局部好像还局部感觉可以，感觉还局部还可以，对，嗯，啊，这时候呢，就是一般这角上怎么处理呢？你看他就搬两下呢，或者还是做活，做活觉得太损了，搬两下他觉得不太损，对，所以要走这个，对，实际上是走这个，是这个意思，我明白了，您说完我就知道了，对，确实这个感觉应该是正确的，因为搬两下太损。对，活又不肯，所以一定要在这边便宜一下，争取白棋走个效率低的再搬两下，是这样啊。然后当然白棋也是下的比较强，白棋走到这里，哇，这样棋很有针对性，对，很有针对性。他一方面不让你这边度过，一方面不让你搬，对，嗯，两个人也是斗智斗勇。那么这个局部，这个棋形是，也稍微有点跟不上，是感觉白棋还不错，局部感觉白棋还不错，嗯，然后下一步棋黑棋走这个。这棋感觉上挺奇怪的，又是中国古棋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对，看来真的是中日结合。然后这个当然这步棋就是必争的一步棋了，对，这样棋太大了，对，然后黑棋这步棋的意思就是还是脚上要出棋，还是要出棋，等于说相对于这一张棋而言，他认为这边走完之后，这个棋对白棋的后势会限制的会有影响，对，而且吴先生很少下小飞的棋，他棋不管是星位还是小目，他都很少下小飞。他要走也是大分的，一定要追求。对，明白。你这样白棋，白棋顶，对。然后黑棋实际上是挤这个。啊！这一招棋，这招棋挺野的，不过确实是一方面要做活，一方面要出来。因为如果你方面补的话，他这样做活之后，白棋还有断点。那感觉白棋刚才这招顶会不会有问题哈？对，好像有问题的一手。那不顶的话在哪里？不顶，小尖不知道这边战斗怎么样。小尖如果成立的话最好。但是白棋黑棋可能会有拖或者靠的下下法。是的，嗯。总之，因为现在好像白棋左右两边有点难。有点两难哈。对，这好像不封头。实战是在走这个。哇，太野了。就是把白棋放出来。拐出。这感觉黑棋已经成功了。小尖，然后白棋跳，这个跳我们感觉也是一个很正常的感觉。对对对。然后这时候就是吴先生，我觉得下出了很经典的一个手劲。这个时候我应该说黑棋已经成功了，我想黑棋就算简明下已经还可以了。对，对，他还要继续追求。对，实在是冲这个啊，冲完之后一般，冲了一半。对。哇，这招冲确实很难想到。对，一般就会觉得这棋，比如说从这边走，或者是上面跳过来，对，觉得哎，这棋是不是可以满意啊？对，已经可以满意了，确实已经可以满意了。这招棋确实，对，主要是这个组合拳。对，这组合拳一局，我觉得奠定了，差不多可以就是顺势，我觉得就或者说是很大的优势。这个、早的奠定上。这步棋我觉得是标志着吴先生他的围棋的棋感就回来了。回来了，我觉得是这样。嗯，就从整个的这个。这个下法，这个大飞，这一整个的组合必须的，知道这冲了一般，确实冲了一般，确实精彩，妙手，对，冲完白棋这不敢挡了，挡下就被断掉，就只能活在下面了，不能下了，实在是，看这棋那也能，那能粘吗？虽然不能挡，但是可能也不能粘吧，然后白棋长，这里白棋应该说是局部是。中国是有点不能接受的，除了没有死子之外，剩下的就是可以用崩溃来形容。这棋太惨了。所以这盘棋后面是吴先生是黑棋取得一个漂亮的完胜，对，对。然后之后呢，就是到最后面是应该是六胜二负吧，把乔先生降级了。降级降格。对，降格。对。
然后后面就展开了他的后面的一系列的示范戏，然后就辉煌，对对对，应该说这个，是桥本把吴庆元带进了日本，对，然后是桥本就是在生活的上啊，就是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是给予他最最亲切的关怀，也算是一个引路人啊，然后也是桥本在吴庆元可以说是最人生最迷茫的时候吧，对对。对重新把他这个带到了胜负的世界里，我觉得他就是吴庆元生命中的贵人啊。对对，就是在很多个关键点上，这个桥本先生就发挥了很重要的作用。确实，啊，桥本先生这个人也是很有趣，比如说在核爆炸的对局，对，他们被轰炸之后，就桥本先生是炸到院子里去了，然后醒来，然后醒来之后发现自己在院子里，然后就回去一看，其实棋盘乱了。然后当时只有三个人，就是赖月先生、桥本，然后还有岩本勋、嗯，然后发现他们都已经就是晕了或者什么昏迷，然后他们醒了之后继续下那盘棋，就是把棋子已经棋盘已经乱七八糟了，把棋子重新摆出来继续下，对，太执着了。然后桥本先生后来是创办了关西棋院，关西棋院这个也是对日本的棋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是的，没错，嗯。这事情非常大，现在关西棋院也是，对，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镇，对，嗯，他们日本棋院、关西棋院两个院派，现在是村山大介等等，也是日本关西棋院的翘楚，是的，嗯，而且你刚才说的这个，包括桥本啊，嗯、刚才这个核爆下对局的另外一个主角岩本勋、嗯，包括吴庆元他们，都是、嗯、其实都是很长寿的，对，我发现可能越执着的人越容易，老天越容易眷顾他了。对，这里就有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说围棋可以修身养性？嗯，这里就是我就是大家可能都会有这个疑问，就是比如围棋如果它只是一个它是一个真胜负的东西，对，真胜负东西为什么这个东西能够修身养性？对，大家可能会有疑问。嗯，这里我自己也是有些就是也是想过这个问题，我觉得当然我可能想的不是很明白，嗯，但是我觉得是吴先生他，比如说我觉得典范就是吴先生，嗯，他对于这个围棋的围棋本身的道理能够不断的去探寻去求新去更新自己，对，这样的一个精神本身他把这个精神应用到他的人身上，嗯，他就是一种修身养性，这个中国的传统叫做格物，就是格物，就是在围棋上的格物就是你不断的去研究它的其中的变化，而且不断的更新自己的思维，嗯，不仅是研究变化，也更新自己的思维，对对对对，这本身应用到他的人身上就是一种修身的方法。对，我觉得吴先生是也这样的一个典范，嗯嗯，所以才能活到100岁啊，我觉得是有关系的，嗯嗯。而像这个岩本勋是97，我印象中桥本宇太郎是87岁，但是桥本先生他在去世之前的二十七天前还在电视台讲棋、嗯，还谈笑风生那种感觉，87岁还在讲棋、嗯，所以说确实这些人应该说都做到这一点，对，是的，嗯。那么这个应该说咱们今天是和李哲一起李哲带我们去回味了一下这个吴庆元早期的一位对于他生命来说一个非常重要的贵人、嗯、他的同门的师兄、嗯、他的好朋友、嗯、桥本宇太郎、嗯、我觉得那时候的故事都很有趣，就是一个是在棋盘上的故事，一个是在他们人与人之间的故事，是在那个时代我觉得很有趣，嗯，很有趣，所以我觉得他对于我们去理解吴先生整个的人生，我觉得我们不能就是不能放到棋上去看，对对对对，确实他、我想每个人都是这样，每个人的人生都会包含太多太多的东西，嗯嗯，那么还有内容吗？嗯，可以再摆摆接着其他的一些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几个两个局部。好的好的，嗯，也是他和桥本吗？是他跟另外一位大豪，就是大豪坂田荣南啊，坂田荣南也是，哇，是确实是，坂田先生是比吴先生是小六岁，对，嗯、然后对他们那时候大概年龄差五五十，比吴先生大5岁。5岁。坂田荣南，然后藤泽秀琴在小4岁，差不多是都5岁5岁这样的一个时间。对，藤泽秀琴比坂田也是小五岁，小五岁，嗯嗯，等于说木谷实比藤泽秀琴大16岁，其中隔了吴庆元和坂田荣南。对，是的，嗯，这样的感觉啊。那么这盘棋是吴庆元和坂田荣南下的，对，好，咱们来看一看，嗯，令李哲印象深刻的一盘棋。
这是他们十番棋的第，应该是第五局还是第六局，这就是有两盘棋，也是十番棋，对，应该是54年的对局，54年，对，鲁先生的白棋，对，那个时候吴清源已经40岁了，对，坂田34岁。啊，实在没有选择这样的长河班，没有选择雪崩，就是他选择是这个连班。连班，对，当时我觉得可能是吴先生认为，就是当时我觉得棋界的整个的观点是认为这样的雪崩。自从就是觉得可能是黑棋会比较有利，我觉得。嗯，当时不知道有没有内管。当时已经有，应该是已经有内管了，但是就是大家觉得不一定好。哦，我觉得是这样。所以说这棋长的少。嗯，长也有，但是并不是很长。吴先生比较喜欢这连班，我看到吴先生很多棋都是这样，都、就是这样下的。这一般这个连班是应该是大学里相对来说比较简明的一种定型。简明的想法。嗯，现在的感觉是觉得黑棋局部还可以。对，嗯，现在这下的已经很少了。对，没错。再收脚，哇，这也是大飞，一定要大飞。这要大飞，对。然后拆边，星位拆边。对，这是他们当时的这个是吧？那种感觉。挂角飞入，一进地甲，对，现在看一般就是必然会见这个，对，这张棋好像离得比较近啊。嗯，然后实战吴先生顶了一个，这个顶可能就是防止了他一金龙虎，现在看我们觉得金龙虎不怕，对吧？对，金龙虎现在觉得金龙虎白棋就算飞一个，对对，在当时认为这样直接被这样玩封进去，当时可能我现在觉得不可能，对，要顶一下，但是顶一下好俗啊，这招棋应该是不便宜的，从现在的 对，但是这也是说明他吴先生他能够他就是能够就是想一些就是没有下过的棋啊，或者对对对，能够去创新，能够敢于去尝试，敢于去尝试。当然我们会后面会看到他改变了在下一盘棋改变了这个想法啊，还有一盘棋，对，他可能会觉得这个棋后面觉得反思，这其实这个地方还是亏了，对，还是觉得这个可能有点俗，不太便宜啊，被龟缩在里面。挂掉，尖顶下的好强啊，这张棋，对，似乎有点很实战的感觉啊，对，不过好不好就另说。然后可以跳，这个跳也是非常巨大的一个棋。嗯，这张棋确实大。你跳完之后，基本上白棋得靠这个扳虎。那确实。对。然后这时候白棋的下一手就是后面的一个下法是非常深刻的。就这时候，白棋这个三个子看起来比较薄，然后黑棋这一片是非常，就是看起来很虚，如果能实力效率非常高的一片。对，没错，对，然后这一整个的实力感觉上白棋现在挺难下的，对吧？应该是黑棋不错，对，然后现在这个白棋要怎么从哪里入手，一般两个觉得第一普通感觉占大场，有人拍，然后即使黑棋这边分头，或者黑棋爬这个，或者黑棋这边打入也有可能，对，因为白棋这里三个子薄了之后，白棋就不敢点那个角，对，点角确实，对，然后如果说上面去削的话，就效率就比较低，对，现在是白棋难下，对。然后这时候实战是白棋打吃，黑棋提，然后点这个，哇，这么凶悍！一般来讲，觉得这个形状黑棋非常厚，提了个子还有虎口，对，虎口，就这个棋黑棋一般就把它当成一个忽视，就是觉得就不要再靠近它了呀。对啊，对啊，对。那这步点，我觉得是我第一次看的时候觉得啊，这棋点我点在这个地方，觉得啊，这不能理解。是啊，你也是这种感觉。对，第一开始觉得不能理解，然后后面，但是我仔细去想了想，我觉得这部棋后来就是给我震撼挺大的。这部棋我觉得体现出来就是一种全局的观念。哇，这个为什么？对，因为开始讲到说黑棋这里是一个非常虚的一个构架。嗯。然后白棋是因为这里比较薄，所以不敢去掏。对。嗯，然后呢，另一方面呢，白棋这个感觉全局都没有什么联系，这一块、这一块、这一块、这一块，四片。对，这边想发展起来价值不是那么大，如果刻意的发展的话。假如说这棋黑棋这方是后势的话，对，白棋就没有什么可以入手的地方啊。假设说这个是后势的话，你的意思就是说，这些都失去联系嘛，这边也就没什么可联系可言，因为没有什么价值。嗯，所以说从白棋的角度来说，一定要让它变薄，对，是吧？对，
对，因为这是全局黑棋唯一可以利用的地方，这白黑这一片已经非常的好的阵势。对，嗯，哇，但是这条棋真的是很难想到。对，这条棋很难想到，因为点在一个感觉黑棋非常厚的地方。嗯，我觉得当时坂田肯定也会觉得这棋，哎，点在这个地方我不理你了，差点。是啊，嗯，这条棋，嗯，不过确实细细品一品，黑棋局部倒是没什么好下的。嗯，我这笔就是，我觉得是一种观念的体现，就是，嗯，就是他不愿意去下这种比较普通的，就是一步步占大场的棋，他觉得现在好稳啊。对，或者走这个，走这也有可能，但是可能不会被打入。对，嗯，明白。也就是说，其实从我的角度来看，嗯，我对这样棋的理解，一是肯定是威胁他嘛，嗯，是最直观的，这不说。嗯，主要是这个打入好像是一个间接的防御。嗯，然后使得黑棋这一片。因为你如果再进来的话，比方说走什么，我这一长有先手的话，嗯，你这条棋这边的选点就很困难。对，嗯，所以说它间接是防打入，嗯，攻黑棋的同时，嗯，这条棋也在长子，嗯，长子同时也是在扩张。对，所以这步棋看起来没走什么目，但是它这个潜在的价值在后面就会体现出来。嗯，嗯嗯，确实确实，它对未来确实影响比较深。嗯，然后黑棋脱先了，那确实好像没什么好硬了。嗯，啊，嗯。然后黑棋飞，然后黑棋飞这个，啊，飞这个，这步棋现在看觉得会，哎，是不是有点缓？对，这个应该是当时时代的一种束缚吧。嗯，因为当时还是就是黑棋会下的比较稳健一些。嗯，对。嗯，现在看会去走到这儿，但是现在应该是脱先了吧？脱先，嗯，直接白棋飞这个我还要硬。嗯，你说走这儿，我要是跟着你走也就算了。嗯，走这儿，你说白棋后面，白棋飞压，也就是飞压吧，对，不会压，这样压过来也，他觉得这个棋对这边影响也挺大。嗯，对，那我就，对，你可能会有一些，啊，会有一个灵活的下打。对对，就是现在的思维，嗯，对，嗯，当时还是有些束缚。嗯，不管怎么说，这样棋我相信肯定不是好棋。嗯，但这步棋我觉得可能还是跟白棋这步棋有联系。白棋这步点完之后，黑棋觉得自己变薄了，然后这边将会下的比较稳健一些。嗯，如果黑棋很厚的话，我觉得白黑棋肯定会下得更撑一些。对，应该也可能是有点关系。嗯，所以我觉得是可能是这一步棋就是它对于全局的影响就是不止在这个局部。明白了。嗯嗯，然后接下来长，然后黑棋这种双也很难受。然后白棋连片。对，连片这张棋不知道，我不知道，我其实有点疑问啊。嗯，这张棋是挡那个，嗯，这挡不大，太大了。挡也是很大，但是那我就继续走，你再走。嗯，跳这个也好，飞这个我不知道。然后再顺势，对，嗯，这样的感觉。对，就交换两下不便宜吗？他可能他觉得可能这边，嗯，他觉得这边可能就是黑棋没什么好走。嗯，我觉得当时他想，当时的他的想法是这样的。当然这样打，我觉得也是可以下，但是对这个下法就是一个把这等于是把这个兑现掉了。兑现 对, 对，没错啊。他实在是。保留这个下法，然后就会又有不同的变化出来。嗯，他实际上是单走，对，然后单走，然后黑棋，对，黑棋觉得再被攻的话，可能因为白棋等于保留的话，如果黑棋不走的话，白棋肯定就便宜了。对，白棋可以有各种各样的攻击的方向。对，黑棋实际上是靠这个。嗯嗯，对，确实这个主要是争子不利，这个棋白棋不是很好动，啊，这个局部。嗯，对，因为白棋搬黑一段，这个黑棋是铁，白棋没有什么。对，啊，没有什么可以应征的。对啊，那怎么办？所以说我的有疑问，为什么不打？对，然后这时候，然后吴先生他是实在是啊，又脱线，继续脱线。这时候我们再看这个局部，看起来这样交换了一下，就好像交换了一下。对，其实他要这样交换了一下。对，然后白棋的白棋现在突然发现，好，白棋整个的这个阵势就起来了。啊，其实这边不是，其实我细细品一品，好像不见得是说这两下交换，嗯，有可能是说这两下交换。哎，对，嗯，对啊，那确实这两下使得黑棋的味道变得很恶。对对，哦，是这样的感觉。那接下来黑棋这个长也是一手棋啊。接下来这边应该是先交换掉了，这边爬，然后黑棋搬虎。搬虎。啊，黑棋虎。黑棋虎。黑棋虎。这边交换成这样。哦。然后黑棋实际上这样是下到这一步。哦，这是坂田先生的一个风格，就是对于这个对桎梏啊这个地方的怎么去在别人空里去走棋，嗯，是对这个很也是彰显了这个坂田先生的这个围棋理念的一手。对，嗯，应该说他们是不同风格的碰撞吧。嗯。
然后你看接下来有些人就是还是要看重外面，他觉得推这个的话可能会有风险。对，推那个确实是风险是有，然后自己好断顶打吃立下冲搬过，这个棋感觉黑棋还确实还挺局部看觉得黑棋这个包的很大，对，就是确实是下来局部是很成功，对，然后看实战白棋飞再退啊，把白棋翻转翻转，这样的一个感觉，然后射角啊，这射角也挺大的，是挺大的，嗯，不过一般情况下白棋刚刚翻转我就一般不会爬上手，对对，嗯，然后让白棋跳，然后就下成这样的一个格局，这样一个格局后来我判断一下我觉得白棋还不错啊，你指的是不贴目不错还是就是不贴目的话肯定还是黑棋好，但是对就在就是从整个的棋来讲的话我觉得是白棋不错，后面下一局我觉得继续后面我觉得黑棋不继续有问题，然后接下来然后就是他要往中间走，对他就一个棋发白棋就被围住了，我觉得好像白棋即使不贴目也可以下，我觉得是吗，嗯，然后后面我主要看这整个整体的白棋的一个思路，就是他还是很灵活，点一个他并不是说点完点对方就马上就要去攻击黑棋，然后现在我们看这个效果，白棋和刚才的一个整个全局没有什么联系的情况，对，突然形成这么大一圈模样，然后这样进来之后对黑棋这个把这黑棋这个视野消掉了，确实我只是一些细节受损，嗯，我只是这种地方损，对对，但剩下你这种棋长得都是完全不是这样，而且它限制了白棋对黑棋对白棋这里的攻击，对白棋黑棋这边一直被牵制，只要黑棋补完之后白棋马上就翻粘，黑棋来不及对攻击这边，对，嗯，而且我们可以看到我确实细品完之后确实感觉白棋整个流向是不错的，因为白棋这边已经基本确定实力化了，对，嗯，黑棋呢是去各种掏，看起来也很爽嘛，这种棋形白棋损了，嗯，但是全局的感觉黑棋之前是一个后势的形状，对，嗯，已经你有跳了，你已经是可以预见成这个样子了，嗯，你是非常厚的，嗯，你理应是潜力很大的，嗯，但是你这种黑棋的全局就脱节，对，似乎在不经意间在全局的导向上吴清源已经是占到了便宜，嗯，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下法是我觉得是一种非常高级的下法，就是从这一点展开了整个的这个思路，嗯嗯，就是我在我学习的时候就是印象非常深刻的这个棋，嗯，对，看来是这种境界确实是不一样啊，嗯，看来值得学习的东西太多，嗯，啊，这两局后来吴先生是后来赢了吧，获胜，对，嗯，后来获直白获胜，嗯，还最终是将坂田也是降格，嗯，对，还是。然后我们还要想华夏汉摆盘，就是这一盘之后，那咱们昨天再摆一盘，嗯，之后的一局还是吴先生的白棋，嗯，然后开局下了一样的布局，嗯，也是挂也是拖是吧，嗯，也是搬吗，也是搬，哇，这么喜欢这样，太接下来了，大飞，对，一样，我觉得黑棋这么下肯定觉得黑棋开局黑棋还不错，对，这个是后面的问题，对，然后吴先生这时候也是变招，他虽然下了这一步，对他没有，哦，那步棋让他直接挂角，哦，这里我觉得就是他的对不断的日新的，对对对对，明白，然后跳跳棋再挂，嗯，然后也选择了这样一个点石，点角，然后选这个点石，嗯，这都正常啊，对，挂角，这黑棋还坚定吗？应该，对，黑棋现在没有坚定了，对，这边没有那么实，对，啊，这黑棋直接脱先了，黑棋这边不大了，啊，嗯，对，爬一个，那他为什么不坚定就要再爬呢？嗯，今鸟在爬可能会这边下法可能会不一样，觉得是话是这么说，那问题是，嗯，对，怎么不一样，嗯，打击可能不见得会靠这个，对，嗯，啊，实际上爬这个牌也是这个局部的一个常见的一个后续手段，后续下法，嗯，挺大的，嗯，我觉得也是坂田先生也是意识到后面那个棋牌还有一点，就这棋是就是牌就更觉得大了，对，这个局部摆到这儿，我这个对这个局部有点印象，这是一个局部的布料啊，真的来铺掉，有印象，这个局部有印象，
再提两个。气质。对。这个局部我们现在看觉得黑棋好实惠了，对吧？对，而且这种棋不是也是在闪闪发光？然后感觉啊，白棋，然后黑棋，这，感觉好像苏不黑棋看起来就是好像是不是更流畅一些？对啊，然后黑棋把这捞完之后，这边一正过来。对啊，是感觉黑棋不错。然后我们看下一手白棋，就这个。这步棋一般我们讲说这种曲线马上四这个觉得是超级俗手啊，觉得这个对、啊、一般觉得这个不太，一般觉得正的话，要不就直接去围这边，要不就是守一个。对，哎四。四呢，其实就是一个适应手，就看黑粘哪边。嗯，如果粘在上面的话，对，粘上面，白棋应该马上冲断这个。冲断之后就会留下不装，无论黑棋怎么硬，白棋会留下一些味道。嗯，比方说黑棋靠下，对，那就可能转到这边，可能白棋会最后转身到这边，其实体现了一个转换的一个，就是它随着棋的流向自然去下。对，它不是说一定要去下在什么地方。对，就是会根据你的下法，然后根据全局的不同，它会有不同的方向。对，是这样的感觉。所以说，它实际上粘这个，粘这个还是比较正常的。对，然后下一手白棋，粘这个，这种感觉是就是很像。这步棋就大家会想到，会不会想到就是聂奥跟加藤的那盘棋？对，中日那盘棋，那盘棋著名的也是跟着形有一点类似，有点似了一下。那盘棋是中间这种地方，然后这种地方大概是大概这种位置吧。四路上走，啊，四路上，然后就刺了一阵，然后白棋反刺，反刺一阵，对，那盘棋是这样的，对，这盘棋是这样的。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异曲同工。而这个他这个下法之所以能够成立，还是因为就是对于这边的认识，这边是这个认识。因为这边白棋是个非常虚的形状，对。然后，如果是单纯从四路去围困的话，这个效率就非常低。如果白黑这样进来的话，他也没有什么目数。对。然后白棋要在这边能够把这个尽量张起来，然后能够找到头绪。对。这样其实是一个找头绪，就是因为黑棋这边必须要走棋。如果你单走的话，可能白棋不理黑棋直接进来了。对。或者走哪儿都行。那这种就太虚伪了。对。所以他这个找到一个头绪，就是我觉得吴先生棋很重要的地方，就是他在这种用这种棋的时候，他能够找到头绪。明白这个。他在其他地方能找到头绪，然后使这个模样能够发挥它的作用，此实际上的子效能发挥出来。对，但是这种棋它要判断起来非常的难，因为这样总是损的，而且这种棋都是虚无缥缈的，你不知道会走成什么样子。那么作为反对，作为质疑的一方，这我想问一下，这个尖刺和阵是你推崇了。但是从专业的角度来说，你认为它是当前最好的选择？这个就是很难说，因为什么样的棋是当前最好的棋？这个，在很多局面可能是不好讲的。比如说，如果是那种很确定的局，比如说是死活棋，或者是关子，大家可能找了一种就是一定是最好的下法，最佳的收获的。通过推理，通过认识能够找到。但是像这种棋，大家可能觉得很难去说哪部棋一定是最好的。这包括这样是不是一定最好的，不好说。对，比方说这张棋，它是十人阵的，比方说你回来一步。但是他这个就可以说出这些他们两者的区别。比如说这步棋的话，我觉得是他的对于这个头绪的威胁更大一些。对，他对冲断的也马上就要冲断，这个的话你冲断的威力就没有那么大了。对对。但是这张棋它本身也是薄，因为我就显然这种阵都是有悬点。对，这就是。这也是很难的。这没法说。对。总之，这样的一个思想监测了一阵。对。跟全局对联系起来。对，类似这样的棋，我觉得吴先生的棋力有很多，就是他能够在。能够找到头绪，在比如说在这边他有一个势力的时候，他在其他地方能找到头绪，然后使这个发挥出来，这样的一种方式，我觉得非常厉害。是。这里后面局部我们可以摆一下，这个顶可能会有问题。哇，这张棋，哇，这张棋是退的，我以为是跳的。我以为是跳。退。第一感啊。好的。不，这个顶。黑棋这里下的比较的就是。对。比较扎实，但是就是可能是我觉得也是板前的就是针锋相对的一个下法。对对对。实在是这一下你这样。对，打赤唱。确实可能
我就是我感觉我自己啊，和吴清源当时的围棋理念以及坂田的围棋理念肯定会有是，他们是两极，我可能是中间的那个极，所以我一方面对于他的这个觉得虽然说很宏大，但是也许在细节上或者是在这个真正他是好的吗，我是有很怀疑的。但对坂田在这种非常物质的下方，又觉得他是不是太忽视大局了。对，这个就是这种围棋难的地方，因为大家可能觉得这个棋到底怎么样最好，这个大家都不知道。对对，所以还是要不断的去更新，去研究这个事情，不断的日新才是最重要的。嗯，那么最终这个局部，这局部后面我们摆下后面下来的结果。对，哇，据说这一套彰显了两个人的风格。对，然后挡住算了，对，这样来爬过，爬过这个。其实爬会比这个要大，把这个加上这样，建议。哇，小尖，等于说白棋这边总是这个呼起来了，对对对，然后这边的地是从脚上转到了这边，对，然后后面实战的结果就是后面下一下白棋这边自然沉起来了，黑棋没有时间去破这个，这种自然的感觉，全局的感觉出来了，所以这盘棋最终也是白棋了，对。对，这个确实是，我想从之前的很多很多棋形都是能够体现出吴清源他对围棋的一种认识，以及他不断的去创新的一种感觉。是的，从最开始14岁的时候就有那种犀利反击的嗅觉，是的，到后来那种新布局的一些东西，这样的一种，我觉得他是一以贯之的，就是他整个的棋的这个思想上，包括他到了后面。80岁的时候还能够不断的去，是他对于当时其他的新的东西，他都有认识，然后都有自己的研究，自己的理解。对，这个确实是非常伟大的一种，一种精神吧。包括我们可以看到他这个是可以说他成熟期吧。对，是成熟期的下方。从早期的刚强到后面的一个追求奔放自由的一个环节，到最终形态，我觉得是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状态。确实，这是一种。可以说是吴清源的进化史。我觉得吴先生是应该是做到知行合一，就是他的他对棋的认识，对人生的对于道理的认识，他能够在棋上反映出来，能够在人身上反映出来。对，确实，真的是一个伟大的人。是的。那么咱们今天的内容就今天想讲的就是这些。好，非常感谢李哲的带给我们大家这么多的精彩的故事啊！这个不仅是领略了吴清源他的那个，这个他的围棋的理念的一种演变，也是认识了，带我们认识了他周围的这些围棋大豪们，桥本宇太郎、坂田荣南、木谷实，以及他老师濑月仙作，或者是这个岩本勋等等等等。我想那个时代也是星光璀璨的。我觉得对于吴先生的话，我们想去解读他，可能有很多不同的角度，会有可以从不同的方向去讲。所以说今天也是给大家就是从一个方面去讲一讲，对对对，讲一下我的体会，然后可能就是还对于吴先生还会有很多的不同的，而且我觉得所以我而言，我觉得我每个阶段可能对他的认识也会不一样。对对对，就是我今天也是给大家讲一讲我现在的一些感受。好，那期待着李哲今后能够再次光临我们围棋界，为我们大家带来更多的这个围棋的这种享受吧。好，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再见。再见。